第一课，敬拜的本质与目的。在我们探索敬拜的本质与目的这个课题之前，不妨先思考一个问题：为什么我们要敬拜？敬拜的焦点是什么？若说敬拜是我们对上帝的表达，究竟它的核心与意义是什么？带着这样的问题，我们将从敬拜的基础开始，深入挖掘其背后的真正意义，并且讨论如何在敬拜中持守正确的心态。故事要从一场家庭的聚会开始。想象一下，这是一个欢乐的家庭晚餐，每个人都带了自己喜欢的菜肴，有些人带了香喷喷的烤鸡，有人带了新鲜的沙拉，甚至还有一些自制的甜点。大家在餐桌旁边围成一圈，分享自己所准备的食物。然而，这时候有一位亲戚却只顾自己分享各种准备食物的技巧，以及自己美食背后的故事，完全忽略了大家正在一起享受一顿美好的晚餐，逐渐就变成了他的个人秀。这个故事听起来有些滑稽，但其实在敬拜中，我们有时候也可能犯类似的错误。敬拜并非表演，也不应以我们自己为焦点，而是要单纯的把荣耀归于神。在这堂课中，我们将深入探讨敬拜的本质与目的，避免陷入以自我为中心的陷阱。一、敬拜的核心，尊荣神。敬拜的本质在于尊荣神。无论我们以什么形式或风格来表达敬拜，焦点都应该是神的荣耀，而非我们的表现。想象一位国王降临，人们自然而然会跪下并敬畏地注视他，而不会在那个时候展示自己的才艺或能力。敬拜神时，我们就像面对至高无上的君王一样，把一切的焦点放在他身上，单纯敬畏和尊荣他。有位年轻的敬拜团队成员春美，她刚加入教会不久，但她的歌声优美，常常成为众人关注的焦点。有一次，她在敬拜中演唱一首诗歌，表现出色，引来很多人赞美。过后，她开始感到自豪，甚至渐渐期待更多掌声。然而，当她发现大家注意力逐渐转移到其他人身上时，开始变得失落。她苦恼地向牧师诉苦：为什么我不再是焦点？难道我做得还不够好吗？牧师听了，微笑着说：孩子，敬拜不是我们的表演，而是将荣耀归给神的时刻。这句话让他大为震撼，终于明白敬拜的本质在于尊荣神，而非展示自己的才华。二、敬拜的目的，建立与神的关系。敬拜并非例行公事，而是建立我们与神之间深厚的关系。当我们在敬拜中全然投入时，我们会感受到神的同在，他成为我们的避难所与力量。因此，敬拜不仅仅是唱几首歌，念几句祷告，而是将我们的心灵完全向神敞开，让他触摸我们，改变我们。泽明是一位年轻的敬拜者，但他经常在敬拜时分心，注意力总是无法集中。有一天，他在敬拜的时候，突然感到一股前所未有的平安。之后他分享说，
那时候我仿佛感受到神就在我身边，我不再是为了完成一个程序，而是与神同在。从那之后，他的敬拜态度有了转变，开始不再计较敬拜中的形式，而是全心投入，与神建立真实的关系。3. 敬拜的表现从内心发出。敬拜不仅仅是外在的行为或表现，而应该是内心真诚的反应。表达的方式固然重要，但敬拜的真实动机与态度才是神看重的部分。无论是唱诗、祷告、默想或静默，我们都可以用心灵和诚实来敬拜神。教会里的老张常常担心自己的大嗓门，生怕唱诗会给别人带来麻烦，尤其是看到旁人听到他唱歌时的奇怪表情。有一次，牧师对他说：“老张啊，神听的是你的心，而不是你的声音。只要你真诚的敬拜，神就会喜悦的。”这句话让老张茅塞顿开，开始不再拘泥于自己的表现，而是以心灵去歌唱，因为他明白神看重的是我们的内心，而非我们的声音。4. 敬拜的心态，避免表演心态。敬拜时，我们很容易不自觉地陷入表演的心态，关注别人的反应或期待掌声。然而，敬拜的目的是神，而不是观众。当我们专注于表演时，就会失去敬拜的纯真和真实。反之，当我们单纯地向神献上敬拜时，我们才能感受到他的真实同在。志华是教会的鼓手，他非常享受打鼓时的节奏与激情。有一次，他演奏得特别卖力，但是忽略了整个乐队的配合，甚至影响到其他团员。结束后，他察觉到这样的表现虽然热情，却缺乏了敬拜的真实性。牧师提醒他，敬拜不是一个人的舞台，而是我们一起将荣耀归给神的时间。从此，志华学会在敬拜中放下表演心态，专注于团队合作和对神的敬拜。第5，敬拜的成长，灵命成熟。敬拜的过程同时也是灵命成长的机会。每一次的敬拜都是我们灵命提升和更新的时刻。我们可以在敬拜中认识神的属性，学会谦卑和顺服，并且更加渴望亲近他。因此，敬拜不仅是对神的尊荣，也是我们灵命不断成长的途径。春美再一次站在敬拜台上，她不再关心掌声，而是专注于敬拜神。她的心里充满了平安，因为她知道自己是在荣耀神，而不是向人表现。这次的敬拜给她带来一种前所未有的满足感，因为她不再以自我为中心，而是真诚地向神敞开，并体会到与神深切的连结。在这堂课中，我们了解了敬拜的本质与目的，并且明白敬拜的焦点应当是神，而非我们的自我表现。让我们常常在敬拜中反思，问自己，我的敬拜是出于爱神的心，还是为了赢得他人的肯定？透过这样的自我省察，我们可以逐步成长，并在敬拜中更加亲近神。